广西农村人的一天，看看今天要干啥。也有端吃，至死不饥。这就是我手上抱着啃的这个家伙。古时候被当作救荒粮，乾隆皇帝曾经对他赞不绝口。像这种刘罗锅式的吃法，吃一口就要拍3下胸膛，少拍1下都不得。又到咱们广西芋头上市的时候了，你看后面这一片全部都是。这芋头啊，铁定是个恋爱脑，就连叶子都是爱你的形状，可惜都是绿色的。不过要想生活过得去，头上必须带点绿嘛，没准绿着绿着就黄了呢。而且这拔芋头也可以是项可爱的工作，不过这个仅限于可爱的人，而至于那些可怜的没人爱的嘛，算了，我还是不帮倒忙了，去选芋头那边看看。拔起的芋头被砍掉恋爱脑之后，就统一送到这边，再有阿姨给他们做净身处理，去其糟粕，取其精华，挨个称重，打包装袋。每个芋头都有自己喜欢的麻袋，小个的喜欢蓝色，大个的偏爱红色。这个阿叔以前是做手术缝合的吧，动作这么麻利，一针一线刚好运用的恰到好处，锁住每个芋头的同时，还能让他们保持呼吸。广西的山，广西的水，广西的芋头让你流口水。想吃芋头又觉得削皮麻烦，然后也怕买到坏的话，我们直接给大家做了这种切片的，而且是做了真空包装，大家收到货之后直接拆开放到锅里面煮着吃就很方便了啊。明天下午1点有咱们芋头专场直播，期待与你相遇。